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加3宝，1分钱都不要多花，没事少往医院跑。大家好，我是姚医生。从现在开始，只要跟我打个招呼，从此以后你身边就多了一位医生朋友。如果你一直咳嗽不停，尤其是一到晚上咳得睡不着，怕冷痰稀白，这就像是中医里说的风寒袭肺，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，咳嗽就中和不了。调理上需要温肺化痰，回家试试，用1颗生姜切丝，大蒜拍碎，1勺白汤加水煮开，放温后喝，坚持3天，能温肺散寒化痰止咳。你都记住了吗？